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中文投资网的分析师 Brent。今天呢，美股三大指数是早盘的时候还涨跌互现，那个时候道琼斯表现的还是非常好的。但是到了盘中时间段的时候呢，西部11点、东部2点的时候，美联储公布了最新的这个联储纪要。联储纪要呢，主要是上一次美联储利率决议的时候，大家讨论的一些精华，然后呢，它在一个月以后把它给放出来。那上一次美联储这个公布完利率决议之后呢，大盘是出现了连续性的向上的拉升。那么在这次的美联储纪要当中的时候，其实市场已经预感到它是一个鸽派、一个鹰派的观点了。因为上一次鲍威尔的讲话，整个就是其实就是很鹰派的一个状态。但是呢，这个市场还是反映出来了，还是出现了很大幅度的下跌啊。从尤其是公布完利率决议以后，就是一路的下行，有一些 oversold 啊，有一些。超跌的这个迹象。好，那么今天的这样一个 sell off 的一个很大幅度的下跌，它让很多股票的图形都变得非常的难看。比如说 Google，大家看到 Google 这个地方已经是向下破位了，它这个平台前期的这个横盘整理的平台已经向下破位了，所以是非常难看了。然后同时呢，还有这个微软虽然还没有跌破，哦，也跌破了这个到收盘的时候，他们这些超级大型的蓝筹股。在这么高的位置上面形成了三重顶，完了没上得去，再次向下去试探前期的低点。现在呢，倒是一个非常规整的，我们在4小时图形上看，是一个非常规整的一个整理的一个形态。这里呢，反弹也是有可能的事情。包括我们在看到这个标普也是哈，我们画一个标普的图形，画一个标普的上升的趋势线。这是上升的图形，很接近下方50天均线的位置，4650的位置，4650这一块是标普的支撑点。好，那么这里应该是一个逢低买入的机会。我觉得呢，以今天尾盘的这个架势啊，因为待会儿3点钟期指开盘，我们还不知道开在什么位置上面。以今天尾盘的架势来看的话，市场似乎没有下跌结束，可能还会有低开或者说是平开低走。但是打到4650左右，反正就是这个50天均线的位置，是一个可以去进场做多、抢反弹的一个点。好，进场做多，然后向上去抢一个反弹行情。但是呢，也仅仅限于反弹行情，因为基于这个 Google 它的这种走势形态已经是向下破位了，所以呢，我们担心它会不会将来去走一个下降通道啊？将来会不会有可能会走这么一个下降趋势线？它现在是打到下降趋势线的这个低点。然后开始向上做反弹，所以说呢，到时候如果大家去抄底了这些指数啊，看了一波小反弹之后，趁着反弹应该赶紧离场，尤其是到中间位置的时候，估计那个时候8天均线和20天均线呢应该会往下掉，这种产品到了中间点的时候要走，因为它可能到时候面临一个重新的选择，是继续往上走还是进一步的往下跌，我觉得这个地方大家还是要 focus 在短线上面了，要看那个位置上面方向的选择，如果还是选择往下的话。它这个图形很有可能会在日线级别上面就开始走这样的下降通道，那整个这样的话就是要去碰大日线级别的200天均线了啊，尤其是在美联储加息的情况下，你像 Google 这种，如果往下走200天均线，像微软什么的，都好不了，都得继续的大幅度的往下去掉，所以这个市场啊，我觉得大家还是应该得警惕就是降低仓位吧，这个操作上面来回答。有的时候呢，我们对股票我们的把握其实把握不好，我们对市场的预测有的时候呢预测的不对，那怎么办？你控制不了的，不是说你调整就能把这个预测给变得准确，你只能是控制自己的仓位，仓位上面的话降低，这样的话你的风险也降低。好，我们就今天就拿这些 Google 啊、微软啊这些产品举一个例子啊，是因为这个已经连续性下跌，跌了这么多天了，市场是有 oversold 的，会反弹，正好呢也打到了这个支撑点。所以呢，在这块会有反弹，但是谈到，比如说微软谈到328，那个时候呢，也刚好是纳斯达克这些产品开始向上反弹，差不多反弹的这个中间位是16100，也就差不多也就这块了。反弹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要撤退要观望一下，看看方向往哪个地方走。如果这个方向有选择往下的话，你倒不用做空了，但是做多是不行的，不能碰的，好吧？那今天呢，我也买了一些多头。然后买了一些多头呢，因为是直接就 oversold 的这个市场，我们也没卖啊，也没有去给它止损掉。但是如果反弹起来的话，反弹到这个高点，比如说16100这块位置的话，肯定是会先止损掉，先把这个仓位给止掉。
然后看看情况，是不是要重新去进场。整体上来看，大的方向呢，还是没有什么需要太担心的，因为整体大的格局还是在这个上升趋势里面，只不过它就是比较震荡，是对于这些做短线或者是做 swing 做中线的交易者来讲，这些个下跌是比较烦人的啊。但大家也不要太恐慌，不要太恐慌，毕竟还没有破位呢。这个 K 线4小时格局的这个整个的状态，然后前一期打到一个低点，一个低点，这个低点出个一个反弹，甚至反转，这都是有可能的事情。所以，对于长线的角度上来讲，还是没有什么太多需要担忧的。但是，像 Google 这种产品是要警惕。然后呢，ARKK 网红类的产品还是要格外警惕的啊，不能碰网红。即便市场要反弹，大家的操作也应该是挑那些蓝筹股去挑，不要去挑网红股去做。还有一些钢铁板块，比如说这个 X，X 今天我是给卖掉了，这个我们是早盘的时候 take profit 了。但是如果市场，比如说道琼斯还是要往上涨的话，我觉得 NUE 啊、X 呀、钢铁类的这些产品，这种钢铁性的板块 basic material 的还是可以看着的。我觉得它今天是刚刚突破，如果这个道琼斯稍微的修复，因为道琼刚刚新高嘛，道琼未来回到20天线的时候呢，或者是50天线，这些钢铁类的产品还是可以继续向上去做多的。那所以之前给大家的钢铁股还是可以继续多多关注啊，这些产品还没有涨完。尤其是在大盘要加息的情况下，优质股还是会往上走的。那个大家没有拿到钢铁股名单的话，还是扫我们屏幕上的二维码，然后去找我们的这个客服要钢铁股的名单。好，那以上是我们今天的节目，谢谢大家。